猶如美中的柏樹，猶如未滿的半月，誰能評定這是緣？仍然期待這是戀，從來未有的際遇，成為未變的志願。誰能陪着我用白紙裝下了白雪？天空散下每一頁，盡情描述每一天。即使故事無後轉，美麗時日有顯血。戀愛是無字天書，只靠愛人來記住。要用靈魂和心血，揭到最好的那段。戀愛是無字天